们讲，之前起重机的时候啊，因为风很大，我的睫毛啊会整个晕到，晕到下眼线这边都是，整个像熊猫眼一样。然后到后面真的是受不了，真的是要把安全帽直接盖起来。所以我一度不敢再刷睫毛膏了。直到我朋友跟我推荐这个长颈鹿睫毛膏，它除了很好刷之外，一整天都很翘哦，还不会晕妆哦。给你们看一下它的刷头。是不是很细？只有2.5mm 而已哦。我一开始也想问号，怎么这么细啊？但是大家都说很好刷，我那时候也没有用过，结果一刷真的很旺哎，因为它很细，所以每一根睫毛都可以刷。Oh my god！ 刷完睫毛变得根根分明，很卷翘。我现在就来刷给你们看。还没刷睫毛之前啊，我的睫毛啊都快要看不到了，就是很细软，然后睫毛也很塌。我现在稍微夹一下我的睫毛，从底部慢慢开始往上刷，它真的超好刷的。连眼头比较细的睫毛都可以轻松刷到，完全都不会沾到眼皮。哇，一点都不夸张，是超翘的，而且睫毛刷起来很纤长卷翘。像我的下睫毛啊，其实很不明显，但像我这样刷个几下，是不是下睫毛都长出来了？你看，两边对比是不是差很多？眼睛直接放大2倍，所以睫毛本身真的很重要。另一边我也快速刷完，好，完妆了。底下睫毛是不是超级无敌卷翘的？只有2.5mm 的刷头，竟然这么微，因为很细啊，所以反而可以更好的捕捉到每一根睫毛，上下睫毛就像太阳花一样盛开。原本无神又垂塌的睫毛，现在都立正站好了。你看它也很防水哦，完全没有掉妆哎。你看我的睫毛还是很漂亮，对吧？一整天就是这么坚挺卷翘，风这么大也不会晕妆哦。